感受生活，品味文化，这里是文化时分。大家好，我是新宇。今天的节目里，我将与您一起分享和感受文化的魅力。近日，北京市举办了永远跟党走暨全面建成小康社会百姓宣讲活动。作为当今活跃在京剧舞台上的梅派南旦传人胡文阁，在活动中讲述了梅派三代艺术家的爱国心和京剧情，并分享了他与京剧表演艺术家梅葆玖之间的台前幕后故事。2001年，33岁的胡文阁正式拜师梅葆玖先生，成为梅葆玖先生50多位入室弟子中唯一一位男弟子。从《贵妃醉酒》到《霸王别姬》，从《宇宙风》到《穆桂英挂帅》，梅葆玖带着胡文阁一出戏一出戏的抠，只为南旦艺术后继有人。我就是只唤起我破天门壮志凌云想登云。替演员啊，就是尤其像我们南旦，就是因为我们跟女孩子不一样，他们是唱起来就不用像我们要提前的预热，我们呢因为是要把真嗓子完全给关闭了，我们叫小嗓。2021年9月4日，胡文阁与古筝演奏家尚静雅在国家大剧院顺利完成了《贵妃醉酒》选段的录制，为线上的观众们奉上了一场古筝与京剧跨界融合的盛宴。今年54岁的胡文阁是京剧梅派艺术的第三代传人，也是著名京剧艺术家梅葆玖先生唯一的南旦弟子。梅派作为京剧旦行中最先形成的艺术流派，已走过了上百年的历程。古筝的这个《贵妃醉酒》，它是高拉低唱，真正意义上的梅兰芳大师，包括我师父，都是叫高拉低唱，是吧？对。一个是用南旦他特有的这种声音，中低的声音来唱《贵妃醉酒》，用这个声腔的这个调门，它是比较合适的。再加上杨玉环这个人物，他本身是在后宫夜晚上，他需要这样的一种很静雅的，需要这样很高贵的，很舒服这样的一个环境。60后的胡文阁出生于西安，他4岁开始学习舞蹈，12岁学习秦腔，20岁时跟随一家轻音乐团体南下闯荡，凭借反串歌手形象在业内小有名气。这就是一个大潮式的时代弄潮儿似的，所以那个时候呢，我也就是也是走了这样的一条路，把我的那个秦腔给放弃了，去唱歌了，其实就是人生的一个过程。1997年，胡文阁作为演职人员受到日本歌舞伎大师坂东玉三郎的邀约，前往东京和大阪进行文化艺术交流。那次活动结束后，让胡文阁对自己的从艺之路有了新的思考。坂东玉三郎给我也是做了一个敲门砖，当时我们在一起聚会的时候，我师父从车上就拿了很多资料，录像带录音带交给我了，那就是刚刚就是有这个意思了。当时不是说要收我，只是有这个意思，你可以在我们梅家学戏了。胡文阁意识到，是打小的戏曲功底成就了今天的一切，是戏曲造就了自己，这让他有了回归戏曲之根的想法。自此，胡文阁放弃已有的荣誉，远离喧嚣，开始脚踏实地地学习京剧梅派艺术。此后的3年间，胡文阁先后跟随梅兰芳的琴师江凤山、梅派弟子王志仪和李玉福等京剧名家学习梅派京剧。在学习了《贵妃醉酒》《霸王别姬》和《宇宙风》这3出戏后，胡文阁勤奋刻苦的劲头打动了梅葆玖。2001年11月30日，梅葆玖正式收胡文阁为徒，成为他众多徒弟中唯一的男弟子。从师父刚开始带我，就是技术这个环节先打下一个好的基础。演戏以后呢，舞台上出现了一些问题，那么师父的一一的帮我化解，舞台节奏啊，包括声腔啊、表演啊，
技巧，让我在舞台上能达到一个合格满意的效果。进入2010年以后呢，那么师父才允许我唱一些难度大一点的戏，像挂帅啊、生死恨啊这种。比如差的地方，哎呦，就是说我听师傅《太真外传》有一个音唱的怎么那么的好听啊，古典美的声音就是我师傅的声音，他唱的是杨玉环嘛，我老是唱的不好。后来那一天在车上我就听，突然间就找见方法了，梅先生声音整个是提起来位置特别高，然后那个字儿是一个字儿一个字儿的蹦出来，把杨玉环内心的那种后悔，那种深情完全表达出来。师从梅派艺术后，梅葆玖始终都是胡文阁最坚实的支柱，以至于在每场演出的后台，人们总能透过侧目的缝隙看到梅葆玖的身影。师父好似一根定海针，看着胡文阁走过了一场又一场表演，见证了他点点滴滴的进步。太记忆犹新了，我演的是后半场的戏时，站到这个前面那个大幕的旁边了，我一看是师父，他也紧张，就怕我发挥的不好。最后一句，如果你唱砸了，整个这场戏就搁那儿了。所以我就知道师父担心我这一句了，他是懂的，息息相应啊。师徒二人日渐深入的交流与磨合，让梅葆玖看到了胡文阁身上的艺术潜质。2013年初，他将自己在《贵妃醉酒》中使用过的扇子传给了胡文阁。在梨园众前辈的见证下，胡文阁虽从容接过了扇子，心里却是五味杂陈。既为这样的交付倍感荣幸，也深知这是一份沉甸甸的责任。那一年，他46岁。当时是请的叶绍兰老师，那是他的老搭档，作为见证人，还请的卢燕姑姑。作为都是见证人来了，把他的用的那把贵妃醉酒的扇子传给我了。师傅等于说呢，收你收到现在，他觉得我是他的接班人。2016年4月25日，京剧艺术名家梅葆玖因病去世，享年82岁。那段日子，胡文阁往返于协和医院、师娘家与舞台之间，痛失恩师的胡文阁陷入悲痛，那根心里最有力量的支柱突然倒塌了。就是一种说不来的感觉，好像就快结束了这种感觉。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。在师父离开后的5年间，每逢重要节日，胡文阁总会唱起他与师父同台演绎的作品，其中最令他难忘的就是京剧名段《梨花颂》。维也纳金色大厅，师傅带着我唱的《梨花颂》，那是他人生最后一次开口唱，他已经80岁了。今天大家所有人在说，师傅带着你来传承我们的国粹，传承梅派艺术，是他传承给你的这样的一种重量厚重，今天才明白了。2017年，在梅葆玖先生去世1周年之际，12岁的巴特尔正式拜胡文阁为师，成为了第4代梅派艺术南旦弟子。胡文阁没有忘记师父生前对他的嘱托，将毕生所学的梅派技艺毫无保留地传授给徒弟巴特尔。师父是希望梅派艺术是大家的，不是某一个人的。它的繁荣其实是一个共同的一件事情，就是让所有人都去热爱我们的梅派艺术，它这门艺术就能长久。尽我最大的努力去做吧，每一天只要是跟梅派艺术有关的，做什么我都愿意。胡文阁说，每当大幕开启，站在戏台之上，我就想这场演出哪怕只能多吸引一个观众爱上京剧也是值得的。正是一代代京剧人的坚守与传承，让京剧能够百年霉运如故，盛世梨花永相传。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，感谢您的收看，下周我们继续相约文化时分。